家好。哇，忙了一整天过后啊，我还是回到了这里，李大中华文化艺术坊。哎，本地摄影是什么来的？这里啊，这里啊，其实就是这个艺术坊呢，其实就是在宣扬有关中华文化的这一个活动。比如说我们过去以来呢，我们都会有进行一些中秋节啊的庆典啊，或者是新春的活动啦。我们今年是2岁哦。那么今年有什么新春的活动吗？今年有，就在明天3月28号晚上7点正，我们会在这个 DTSB 后，我们将会有这个第9届的李大新春慈善晚会。那么请问，这新春我还有什么特别的节目吗？特别有，我们今年请到2位非常有名气的歌手，就是林建辉和罗艺斯，想不想看？有没有看过他？就是没有，所以你这次一定要来哦，是免费入场的哦，所以你。